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曼妮。酒香番茄炖牛腩，我使用的是我们台湾牛牛腩。这边看到洋葱，我都会把皮保留着，你把最外面那个剥掉，但是最靠近里面的那一层皮我会留着。然后还有马告、八角，还有大红袍花椒粒，还有我们的有机番茄酱跟根茎类。然后这个主角呢，是黑市番茄。有的时候它长得真的没有很漂亮，但是没有关系，你闻味道你就会知道它有没有坏。那如果有卡掉的，你就给切切的安就好啊。然后这边看到呢，比较特别的一个食材是，我用我们去年四月做的美酒，开封了，然后把牛腩浸泡在美酒里面，等一下会跟大家说。然后看到是我先把八角，跟我们的花椒粒先放下去稍微炒一下。然后你看到蒜头，同样的我也是把皮保留着。其实很多植物它的皮它的种子都是有营养的，所以大家可以稍微研究一下，哎，哪些东西的皮我是可以不要丢掉的。全食物利用对环境造成的垃圾啊或者是影响其实都会更小，希望大家可以尽量全食物利用。然后这边看到我在做炖煮料理的时候，我的食材不会切得很细很小，你看都蛮大块的。一方面是其实我们不需要训练刀工，东西切得很细。二方面呢，是因为我们在做炖煮料理的时候，其实你的食材大一点，比较不会容易太快就把它炖得太软烂。然后同时食材大一点，它释出的滋味其实会不一样，这一点都可以试试看。所以我这一锅用了洋葱、黑市番茄，然后还有根茎类，马铃薯跟红萝卜，然后稍微去翻炒一下它，让它比较均匀。可以看到我还把前一晚浸泡的梅子一起倒下去炖。其实梅子对身体还蛮不错的，那每一年梅子的季节到的时候，我们大家就是例行性的酿梅酒、酿梅醋，然后隔一年就可以开封来喝，对，然后可以做料理。然后有机番茄酱一定要加，因为如果你单纯只有番茄的话，其实那个味道还不够，我自己觉得啦。那但是番茄酱呢，我又不会随便乱用，所以就是用战所的这一罐有机番茄酱，我用了一整罐，拼命倒、用力倒，但是里面还是我有一些些，所以再加一点点水。这一整锅我就只有加这么这一罐番茄一半的水而已。本来我是要做无水料理的，可是又不想浪费玻璃瓶里面的番茄酱。这边的水呢，其实是蔬菜很多水分溶出来的所以它做无水料理是绝对可以的。你只要锅子的密闭性是够的就好。稍微下去熬煮一下炖煮，然后我这边倒进去的是马告跟黑胡椒粒，马告记得一定要压碎它，香气才会出来，黑胡椒粒也是，把它压碎，然后就让它炖煮。这个过程呢，大概焖煮大概2个小时左右，对，然后再切葱，青葱，然后下去拌一拌，就可以起锅了。像这类的料理啊，如果你隔一天再吃，其实它都会更浓郁更好吃。好咯，我是曼妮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